因为刮了点风，有浪，那到地方了，我们就下去看一下有没有随便的溜达一下就。如果假如没什么希望就三个不下那咯，那我就带上小鸡自己出发。这水有浪又太浑，一个水大，寻不到深处去。想要赶海，必须要寻到海花石那边才有。水太深了，就算发现鱼都很难了，别说抓到鱼啊。还有浪啊，好像有个什么在那里。纸巾，我以为是个什么章鱼来的，原来是那个纸巾。水太，这里有条鱼，石斑，哎呦，但是它往石头这里一钻不好弄哦。差了，中不中再说了。不知道中不中，它不尖家子。中了，中了，终于有一条。哎呦，我下插的不怎么用力。哎，那边好像有一条。绳子的，我以为是我以为是一条什么鱼了，原来是一条绳子。我以为是一条什么鱼了，拉出来了，那叉子插的，哎，它这一刹那它在挣扎，啪啪啪，那海花石都不好看耶。差点摔我！这个下面有条鱼，但是看不清楚，有8%的机会是把水压下去，上面看不清楚，是鱼了。中了，那叉子摆了，哎，哎呀！不错哦，这空间就已经挺好哦，不要想着爆风了啊、哦！有货不，老师？龙哥得半桶。哪里？半桶鱼。乜都喺弄我。对呀，你下多深水吗？我看你那裤子，你才下那么深水。你看我都是到这里的水的。是的。那看来今天又是空间收场了，有没有？都没有，没有啊。这么长。一条都没有。等啊！哦，有货，还是有点打底。好东西。不过，哎，没办法，哎，水太大了，然后呢，水又浑，不好搞，那我们就回去了。也够几个人打汤了，那就回家了。到家了，那就弄，解泡，放热水给鱼冲凉。那我们就冲个凉先，后续的就这样吧。因为船身湿哒哒的，大家都知道我们要干嘛，我们要抢救鱼了，那就先冲凉。